来了啊！终于来到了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第三季，看到这个场景特别的大气，就是弄得很漂亮。带你们转一圈啊！哎，这看到熟人了，哎哎，这不是美女吗？我家哥，我家哥挺白呀你，好样的！来，小李，呀，你也在拍呢。不错吗？开心吗？还行，还行，太不错了。看这儿，哎呀，这个很好看、啊，还可以转。这是他们的小舞台，今天穿的这一身我很喜欢。